们现在在高雄港第4号码头，然后我们眼前的是丽晶号，对，台湾目前最厉害的海洋研究船。哇，又见面啦！然后这一次带着家人来看。这个还给你。F 网络报名 F 邱廷熙，还有谢妮珍、邱祖平在后面。1、2吗？还有3邱祖平。1、2、3。对。F 1、2、3。好，谢谢。后面稍等哦。好，所以是在那边等着吗？在那边等。好，谢谢。这名字哦，真理耶。臭小孩。各位 F 组的贵宾，那等一下我们在3分钟后要开始我们的导览行程。那我们等一下会先带大家到船首，先照相。对，这个是拍照视角最好的地方。那拍完照之后，我们再开始进去到船舱，然后还有我们的后甲板，然后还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地方，再带大家参观。整个时程大概45分钟左右。那请大家等一下在走的时候要注意，小朋友也不要奔跑。那船上有些地方会有稍微凸起来的那个小地板，会有一点凸的门槛，大家走的时候要注意，不要跌倒哦。密室逃脱我们虽然没有办这个活动，那我们等一下我们到船首之后，你右转过去，对，那对，没有，船上没有，就是这一条仓库的最角。那这里跟这里，这个黄色的就我们这个，我们会不会爬到最上面啊？然后有红色的，你是红色，你是黑色，黑色是在最旁边，李珍，你特别从台北坐高铁奔过来，太酷了吧！好久不见，李珍老师。老师每天晒照片都会看。那我可以先开始了，那我们就往船首走，而且我先跟大家刚好了，这个拍走。请跟我过来。大家好了吗？那我们就进入到船舱。那我再跟大家稍微简单说明一下，这艘船刚才我们定位已经讲过，那这艘船可以承载的人数最多是43个人，43个人，对，这也是算目前最多可以一次搭最多研究人员的。那这43个人，依船员的法规规定，我们必须配有最低的船员19个，所以另外24个就是研究人员，对。那每一个航次的执行，基本上就是会有一个算是执行一个计划的团队上来。那这个团队就会有一个领队，领队就会带了很多他的研究人员一起上来。那前面有火车，大家请往旁边走。好，那我们现在上这个舷梯，大家稍微错开，因为这一次大概上5、6个人就好，对，大家不要同时挤上来。可以啊。好，站。好，那先在甲板稍后一下。这个甲板就是我们每一次的实验进行的时候，就是在这个区域做。那看你用什么设备，用什么机械，然后我们会就每一次的实验性质不同，带不同的设备跟机械上来，所以这些其实都是可以拆的。那你也可以看到地上60公分就有一个这个孔，就是可以锁我们一些货柜之类的，对，固定住，让那个设备不会在船上晃。因为
还没出海。那个橘色就是等一下要带你去看的，那个叫救生艇。我们下一站的景点，救生艇，这是船上最重要的一个设备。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慢慢的往救生艇移动，我们走这个楼梯上去。那楼梯都比较陡，请大家要注意安全。好，那就跟着我走，没有这么恐怖。这边。先往里面走过去看救生艇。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救生艇。救生艇，对，它是也有自己有动力的。很小，对不对？可是它可以坐全船的人，也就是说，这个救生艇里面可以同时坐43个人。对，但这是法规规定，左右都要有。所以这救生艇的配备就是要同时载下全船所有的人。所以事实上，你进到里面空间是蛮狭小的。那这个都是左边、右边各有一艘。对，那这个救生艇里面其实也有基本，因为有时候你开始在有状况的时候被逃生，它事实上有时候可能是会经过几天几夜，所以它也会有基本的水跟干粮，就是让人可以维持基本生活需要的这种。不好意思，我们船上没厕所。我说它里面里面没厕所。现在还有动力吗？有，这个是自己有动力的，就是你真的全部的人上去之后，他只要一个解他的那个扣子的动作，他整艘船就到海里，然后自己有动力可以行走。对，但是吃油的。他吃油的对不对？对，他吃油，他不会抢我们的饼干。那个干粮就是很少很少这样子。没有，一台就可以坐43个人。对，所以你进去它就是一个挤一个这样。对，差不多就是这样。我们船如果你要怎么在深的时候，那如果在海上漂流，他在海上没有，你要先那个求救啊。对啊，你都要发出一些求救讯号，这等于是紧急备用，你没有办法太多天。对，那就要船那如果坏掉了，基本上不会坏掉。对，可以。这个放下去要多久？放下去还蛮快的等一下我问一下这位探测，这个艇是几秒？几秒放下去啊？它基本上在15秒内就可以放完。15秒就可以进到海。它的部分啊，不需要外面有人操作，它里面就可以直接操作。对，因为你全部的人都已经在里面，要一起逃生了。所以一般来说，这种东西就是你一个动作下去之后，它就放下去了。等到下去之后再启动引擎，然后再开走。对，所以我们会通常要回来的时候啊，就会集中到像是在这个甲板区域，然后等到所有人员就是那如果在太平洋的深海上去，它虽然这个所有的测试一次全部都测，还是会有人在上面。原则上通常会动用到它的时候，大家都要测。那我们往想留下来吧。船长啊，没有，现在没有这种船长要这样子。电影看太多了，电影看太多了。很高。那我现在就跟带大家来参观我们的科学研究人员的3人4人房。来往这边走，那大家也可以进去里面参观一下，就是最基本的生活配备。因为要出去1-2个月。对，一个3人房，一个4人房。不过这已经算住舱空间很大了。有，我们整船都是24小时开机，对，这一定要。那我们船上其实搭载很多食物也会坏掉，对。然后里面有一间厕所，
共用的。那驻舱里面最基本要的配备就是安全帽跟救生衣进水。对，就是睡觉休息的地方。就是小小的这样子。这已经算非常好了。这是一个3人一个4人。还有冰箱。我哪以为我们有这艘船一直都有在运，我们1年365天，大概都要跑200多天，在海上执行航次。了解。大概每个房间其实它都有自己的位置。那你们都没有房间？对，所以其实我们的这些出海人员大概都有一些轮替，要做轮替的动作，不然不可能说同一批这样200多天，太辛苦了。对。好，那大家如果 OK 的话，我们接下来要下去参观我们的实验室，就是我们研究人员上了船之后最长时间待的地方。来，往这边走，因为我们有些空间就没有开放了。好，接下来要下楼梯，大家注意脚步。这个不会。这是楼梯了。来往这里走。待会要右转哦。稍等我一下哦。这里啊。前面是啥？你看这边都船员。为什么没有实验？还要我们在这里等一下。里面有的。地下1楼。只是它里面还有人还没出来。来 F 组的，我们在这边稍等一下，因为前一团的还在这个地点。那我可以先跟大家说一下，像我们这就是中间走廊，那会有很多的一些公告。那这边有我们整个船上所有船上人的职称跟名字是谁，就很清楚知道说有什么任务的时候需要找谁这样子。这是属于地下1层。这个是主甲板，就是跟外面那个我们刚上来之后那个外面的甲板同一层的。我不是下。没有，我们刚刚是上去救生艇。对，我们上去救生艇，然后在那边对，然后慢慢走下来才，这是主甲板，算是1楼就对了。学轮机的就可以来开这个。好，那各位进来这个我们主实验室里面有专门的探测人员可以跟大家分享解说，交给你了。好。当科学家也可以在船里面工作，让来，我们再往里面移动，谢谢。对，那个是台湾。来，我们再往里面走，再往里面走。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立进研究船，这边是主实验室，就是电仪室。那我们这边就是为了探测作业需要的情况下所设立，所以因此这个实验室汇集了我们所有探测作业需要的讯息。例如说，第一个，这是海图，电视海图，黄色是我们的船位，然后其他就是其他的船的位置。那然后这些直线是八筒港。那当然，我们出来之后，可能它上面的船就会不一样等等。那为了航安，我们需要它。那在那边就是我们即时的气象资讯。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气象资料。那这个紫红色的部分呢，就是东北季风，那代表说东北季风下来了，晚上要记得加衣服啊。然后接下来这边，那我们在探测作业的时候，我们就会需要知道风跟浪，所以我们这边有风速计、流速仪。那我们可以知道风往哪里吹，然后风多大，海流往哪里流，流多强。然后接着我们通常还可能会需要说，我们需要这边的地形资料或者是地形深度，所以我们这边有2种，深水型跟浅水型。那边是我们去年经过马里亚纳海沟隔壁的时候所量测到的，我们现在最深量测到是10859米。然后这边是浅海型的，那我们决定了所有的
我们决定了作业方式之后呢，那旁边还有一台就是导航系统。那我们透过导航系统，我们可以跟驾驶台沟通说我们的作业方式，顶流啊，或是顺流等等。那因此这边就是我们的作业画面，左边是我们的 ROV， 就是水下无人载具采样的画面。那我们现在看到就是深海热泉，我们将深海热泉或是深海黑烟囱等等。那这个画面是甲烷水流物，这个冒气就是甲烷气，这个气体释放出来。然后旁边都是螃蟹。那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不能吃，那个不能吃。那我们另外这边叫做长支柱震慑系统。那震慑系统就是我们制造一个巨大的声源。我们大家就可以看画面。那这个是我们在甲板的布放。然后我们利用这个同时发射空气枪炸射的时候产生的巨大声源，那个声源穿透到海床之后，再折射回来之后，让我们收到。然后我们利用这些资料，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现在的沉积物啊、断层这些东西。那这个原理就像我们去体检的时候，那个超音波对，就是超音波，然后原理是一样的。那我们接下来看我们中间这张海图。我们这张海图就是我们第一季这5年来到过的地方。我们最北到了冲绳，然后在南方我们到太平岛，然后今年7月我们到了帛琉，然后去年9月跟今年9月的时候，我们到了荒岛以东500海里，距离台湾3700公里的地方。然后这个航次。水陆9天，作业9天，然后回去的水陆大概是9天，这个航次总共是28天。那我们就是利用这样子的活动，然后把我们历经的成果向我们民众展示我们的研究成果。那希望说我们未来就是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还可以跟大家去分享我们的成果。大家有问题吗？什么都可以问。最主要探勘的是什么？不一定。地貌吗？不一定。海洋地貌还是？简单来讲，做研究的话，我们从海表面、水层、海底面、海底下，这些都会根据不同的计划需要去做。像震慑系统，它可以看到大概下面6公里以上。然后这台的话就是看表面，其实有些时候看表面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例如像以这张图来讲，这个是个板块的底末地带，所以如果我们去做测绘的时候，我们可以了解到这边的地形地貌，这样子。所以这样可以看出来说，板块不一样在哪里？这个就是边界，这是边界，这个是边界，这个就是边界。对，这个是海马里亚岛，是这个，是哪里啊？马里亚就是我们最深的那个10859的旁边，对，所以还不是打到最深的，对，还不是最深的，还没打到最深。对，那所以这颜色越深的，类似说它是越深哦。越深，对，颜色代表深度。对，颜色是越深的。没有这个颜色。好，那我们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如果没有谁申请那个？不一定，可能是大学教授。对，通常都是台湾的吗？通常是。好，这是哪里？F小队的谢谢。下一个生地化实验室。好，我们这边是哪里边？欢迎大家到那个丽晶的生地化实验室。那这里其实是我们在航行的时候，我们就是有一些做化学或生物跟地质研究的一些就是研究团队的作业的实验室。他们可能依据需求会把他们实验室的一些设备或是要前处理的相关的器具，都会架设在这个实验桌上或是地板上这样子的空间。那我们也会提供
负20度 C， 跟后面那边就是冰箱，然后如果有更需求更大的，可能就是我们会提供到负70度 C 的冰箱，让他们去冰存样品，这样子可能才不会捞上来然后变质了，回去可能做的研究就没有用了。那因为可能他们会采很大量水层的水啊，因为水有的不适合冰，所以我们会是用冷藏，因为海水在比较深的时候，它都是在4度 C， 所以我们会提供4度 C 的冰箱让他们冰存，然后到岸上之后，他们再取回实验室去作业。对。然后因为我们这边是等于是我们这边出去，但就是要去甲板，所以我们去甲板之前，我们会在这个空间穿上救生衣跟安全帽。那这是一定出去的必备，还有另外就是脚上会穿上那个钢头鞋，对，都会在这个区块穿完之后才会去采作业，然后作业完之后会从这个门就进来，把样品就在这个区块去做处理，这样子，对，主要是在这一个空间的使用是这样子。那我们前方那边就是有好几个好像大小不一的那个保丽龙杯，它就是最旁边是原本的样子，然后我们把它放出这样子这么大的玻璃杯，那个保丽龙杯，然后放到不同的深度，然后它就因为受到压力的影响，然后它就会越变越小，这样让大家可以去体会，原来放在不同的时候，它的压力其实是会造成物体会变形。最小的像目前是3500米。对，到中心部，因为现在可能在3阶，然后一点点差异，要知道小队的我们要在前往我们下一个点，就是到台南港。这当然没问题了，不好意思，大家尽量往前站。这主甲板就是我们的主要作业区啊，没有，你还是可以在，你就看不到。F 小队的，在这边呢就是主要的设备叫 CTD， 那你看到就实体，我们实际上都用它来做设备。那去太平洋或什么，就在这边，灰色的瓶子，外面那个是采水瓶，它里面所谓就是它的本体叫 CTD， 它可以让我们知道说，它从导电度可以知道盐度。那从温度可以直接测到温度之外，它还可以知道深度。那知道深度可以做什么？比如说，我现在到3000米的太平洋，我放到水深5000米，我可以采5000米的海水，那我可以向上一直采，可以采4000、3000，从深度就可以知道我们所收集的资料，可以了解到那边的溶氧啊、pH， 或者是荧光探针这一类。那这些资料就是可以给海洋物理或海洋生计化的学者来做研究。那甲板这边的设备就是专门做辅助科学家来做探测。我们2天后就会出航，所以这些设备都已经 ready 好了，准备在2天后的时候，10月10号我们会出去往小琉球跟台湾东部去做一些实验。那这里有一个声波设备，也是到时候会放。那这个是一个叫做那个同轴电缆的相机，它就是刚才你看到上面，它什么都线都没接的，因为为了导览，它到最后我们要出来的时候会转向180度，转90度了，然后接到这上面的滑车的衣架，然后就会下来跟它连接之后，它可以把所得到海洋资讯回传上来。对，那这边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地方是我们这边有850个地锚孔，每60个就会有一个。对，那有些是会被油漆给盖到，那这个可以干嘛呢？到时候锁上去，它的深度大概有6-7公分，锁下去之后可以把这设备完全固定，不然你看这个11吨，如果今天在船台上摇起来的时候，其实这个东西就会很可怕，就移动，你就止不住了。所以要下海都是往那个方向出，会往那个方向，也会往这，像 CDD 这个方向就是往这边，所以它有2个方向。那边有一个 ROV 的另外一个 A 架，你看到一个大石，它是我们第3个 A 架。好，那我们可以往刚刚讲到的 ROV 这边走。对，他介绍那个给你们看。ROV 叫做 remote， 去看水下无人载具。水下无人载具，其实我们现在都尽量不知道水下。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丽晶。那我们这一站呢，我们介绍我们的我们自主研发的水下遥控无人载具哈。那通常我们会叫它水下机器人，或简称它 ROV。那
通常这种设备呢，就是由船上带着一条缆线，然后这个设备就会沉到海底去观察一些海底的生物，或是采集一些样本。那为什么需要它呢？因为它的深度很深，它可以像是红色那一台啊，我们现在看到展出的，它可以到300米的水深。一般潜水员啊，大概100米就已经是极限了，当然没有办法下去。所以它可以到潜水员没有办法到达的地方去观察环境、采集样本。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这台大台的那个 ROV 呢，它可以到作业深度在1000米，所以它非常的深。那有不一样的地方呢，就在于这两台，这个大台呢非常大，比较大以外，它还有两只很大的机械手。那小台那台有一个黑色的小帽子，这个东西叫做环场声呐。环场声呐呢，就是用在于说，当我放到一个海底环境的时候，我不知道周遭的状况，它会打出一个声波，然后接收四周围反射回来的声波，去了解周遭的障碍物在哪里，或者是我们目标物在哪里，去了解周遭的环境。那第二个呢，是这个水下的定位系统，也是利用声音的方式呢，去透过船和它的沟通，去了解船和载具的位置。对，那我们今天简单的介绍大概是这样哦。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大家可以问我们周遭的一些人员，然后大家都会很热心的回答大家。谢谢。请问，如果他做完一次，如果做不完，他下次还可以找得到原本？可以，就是靠水下定位系统，它可以回到原本的位置。这就是我们的紧急集合区，就是假设我们的首页就会在这边集合大家，然后等待船长的指示。再来就是船上我们所有的那个控制动力的设备，你可以看到，研究船跟一般的那个其他的商船它不一样的地方，因为我们会多了一套不一样的系统，我们就是有一个动态定位系统，那个可以让船维持在一个点动，那因为我们是做海洋调查研究的，所以我们就在这里，停在这里就是要做一些武器的曝光照，所以我们要让它停在一个点，不要动这样。我们礼拜二又要出去了。我们礼拜二去的点比较近，是在高雄港跟安平港外海，只有去2天，2天没有办法跑太远。好，那我们往这边走去。好辛苦哦。这边请，这边请。舒服吗？这里的系统是Win7的。Win7的。你前面的是在航行的时候是在前面，那我们到一个定点之后，我们要开始做那个科学仪器布放的时候，我们就会把控制转到前面。对，那我们就会坐在这个位置，然后监控一下就是甲板的布放状况。如果它需要我们及时的配合调整的时候，就可以在这边直接做调整。对，然后这边我们是搭载一个比较特别的是，它是动态定位系统，它可以将船舶精准的定位在一个位置上，或者是精确的移动。那它的误差值大概只会在天气良好的状况大概是30度。对，那是基本上就是我们看不出来它有误差。那因为它里面它可以计算风跟流。就是它有搭配风跟流的感测器，对，所以它会知道风跟流从哪个方向来，然后它会经过计算之后，它会自动的控制我们的前车跟2个尾车来做调整，它调整去抵消它的风跟流的力，就可以让我们船舶定位在那个位置上。那这边大家可以，如果想要当船长的感觉，可以直接来旁边坐在这个位置上。为什么定位精准很重要？因为我们做海洋
科学研究，他们对于那个精确的位置，他们很要求。对，我以为是可能要钻井什么的，对对对，是，可是这台船不是这台没有我们没有钻井，但是我们有的时候他们会做那个岩芯就是他们也是要把我们的设备打到那个海层底部，它抽取那个岩芯出来做研究。那个动作也需要做一个精准的定位，要不然你船如果突然移动的话，它那个设备可能就被你拉掉了。你刚刚说它是测风跟测流，对，它才做反应，还是说它被冻到的时候才去做抵抗的？就是它是风跟流，它在里面计算的时候嘛，然后它知道风跟流从哪个方向来，然后有多少力，所以它就会做一个反作用力，让你抵消之后，你就会定位在那位置上，不是说你先被推动，它再把你移回来。所以不是，所以它哇，那更厉害，就是感觉很及时的在算。对，它就是一套很精密的电脑。那我们也可以到前面的控制台去看一下。我可以问一下，这边出航如果一天真的做研究的话，成本几十万还是100万、上百万，就是租船费用。是，好，谢谢。可以的，我们到船头前面。这个我们船长对。哎，有兴趣的可以往前面。这个是我们地景研究船的船长，女船长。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就是说大家有没有印象，在你看电视啊、看电影啊，你们觉得开船怎么开？有舵，对，来看看我们这里有没有？来，没有，那怎么开？怎么办？用按的，没办法开，它只能开启我们的主机而已。往前，哇，答对了！对，小朋友厉害哦，我们往前就是前进，往后是往后哦。对，没错。对呀，而且我们有一个很厉害的一点，你知道吗？我们像螃蟹一样，可以需要人家帮忙，对，横着走。那可以倒退吗？可以，没问题。其实你们在看，一般像高雄港他们在其他船舶在靠马的时候，会需要有一些拖船来做一个拖带的一个协助，但是我们不需要拖船来做协助，我们直接像螃蟹一样很离近很有趣，非常方便。因为它操纵性能非常的灵敏，所以这是我们尾巴，我们的舵，我们的车它是360度全方位上的，所以我们有这一个特性。它不是固，它也算固定，它是可以360度。对，这个是一般商船就可以撑一个舵，但是他们没办法做像螃蟹一样这样可以进行出。对，来小朋友来看这一看。上面是什么东西？这什么东西？潜水机。错。讲话的。对讲机，什么机？潜水镜。我们不是潜水艇哦，等一下就糟糕了哦。不是。声音扩音器。不是。空调。这个答案很棒。就在上面我们有空？没有，对不对？不是空调。是冒烟的吗？排热。烟囱。有没有烤肉盘呢？方位跟方位有关。没有。好，我为大家解释一下哦。这个是我们的地磁罗经，就是磁罗经。来，我们大家就是说，像我们在岸上开车的时候，可能东西南北的一个方位。那船一样，在航行的时候，它有一个方向性。那现在因为科技的进步，我们采用电罗经。电罗经，那大家想一想，万一电罗经坏掉怎么办？对，就是用这个，用地磁罗经，就是采用最原始的方式，让船能够安全航行回到港湾，对不对 ？OK 哦。但是看是也是一样看方位。它里面是有方位，还是永远指北？对，指北的方向性，但是它会有误差，我们要自己做校正。两个都坏掉，那我要叫警察了。警察不会开船。警察不会，海巡署，我要叫海巡署。OK， 那这边就介绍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船长，谢谢大家，谢谢。接下来是
下一站哈，我们到餐厅去哈。餐厅就是又回到我们主甲板那一层，因为这样会比较稳，大家吃饭的时候才不会吃进去又马上出来。对，这个都有每一层甲板的介绍，对。然后也可以让你知道现在走到哪一个位置。我们在主家吗？科学家啦，不行。都会在这边，除了卧房可以收看电视。好，那现在进来。不对的，我们先到这边休息一下，坐一下我们餐厅的椅子。可以装水，可以装水。那如果口渴的也可以拿水壶，那边有饮水机。你要喝水，我喝水。大家坐一下，休息一下，我可以。那其实我们船上的餐点，主要就像我们刚那边的那个餐台是放在那边自己夹菜使用。那基本的什么电锅、微波炉、冰箱什么都有。然后另外还有双起灵机、咖啡机、饮料机。对，那基本上都是自助式这样子。那其实餐厅呢，主要是我们吃饭之外，就是我们大家休息的时候，离开那个电椅室，一堆电脑后，大家可以在这边休息看电视，然后或者是开会，对，主要是我们的一个交易空间。那当然在船上其实一整天或好几天连续待在海上，也是身心也是会很疲累，所以我们其实有一些比较简单的娱乐，大概就是像里面有一个可以唱 KTV， 然后外面就这样看电影，那还有一些桌游小游戏，然后 Switch 电动这样，让所有的人员在工作之余、休息之余可以娱乐一下、放松一下的。那餐厅的椅子基本上是要固定的，不然你可能一边吃饭，人就跟着飞摇出去这样子。那个汤是真的有汤吗？对，我们都有汤。对，可是大家都知道要拿大一点的碗装少一点，对，不然都是洒出来。风浪不好的时候就都是洒出来。有，我们都有汤，然后还有水果这样。船上的中餐啊，一定是3菜1汤，这是基本的，所以它一定会有一道主菜。那在船上用餐的时候，我们其实时间是固定的。那所以是大家一起吃，对，大家一起吃，然后又打饭。会有一个时段呐，可能就是大概6点或者5点半菜就备好，然后大家忙完就可以进来吃，有一个时段。对。厨余怎么处理的？厨余的话一样，我们会其中就是有一个厨余桶会回收，那到最后会放到那个船上有一个搅碎机，它把它弄碎之后，然后所以我们在就是你倒处理的时候，有一些像纸屑啊那些东西不能丢到里面去，那把它分开来，那船上基本上呢，因为我们在航行的时候，就是这些东西都会做，一般都是做海抛整理的，所以果皮啊这一类的东西我们才会。你果皮要讲这个，不然你吃下去会变。因为有些东西是不能这样东西，我们基本上它的搅碎机，它把它打得很细，标示可以啦，你要挑几条。因为没办法，因为它会滋生，会发霉。我们最长可以30天。空间有限，不要浪费在那边。要装实验，制造一些营养分到海里。你不是普拉船呐？岸端没有冰库可以冰呐。其实我们有冰库，但是没有那么大。岸端那种才会去做冷冻嘛，因为它集中处理，它一定要冷冻，冷冻比较没有味道。但是我们不会收集。可以问。一般来说，船上会 keep 住的，这种就是我们产生的那些人为垃圾这些东西，我们有一个垃圾间就会收在那里面这样子，到靠岸的时候再清理。但是厨余类的东西，我们是直接就是经过搅碎机之后，然后让它直接。所以现在目前到这个餐厅已经是最后一站了，那我们接下来到那个柜台那边，我们柜台有一些小礼品，但是麻烦。各位来宾就把你们的那个证件交回，然后换一个小礼物。对，换一个小礼物。这个
行程已经结束了，对，谢谢谢。2选1吗？好，每个人选一个，可不可以都选这个？好，那选一个这个好了。好，谢谢，拜拜。